小伙伴们猜我们现在要干嘛，要进山呢，但是为什么还要买菜呢？而且我们主要是买这些叶子菜。来给大家看看我们新疆若羌的这个蔬菜的价格，这里价格肯定比内地要高，而且我们这里说的都是公斤价，就是比如说菠菜10块钱一斤，其实相当于咱们内地的5块钱一斤。哎，老板，你能猜到我们买这么多菜干啥吗？悄悄告诉你，我们这个是给牧民带的。小白拿的上海青和这个辣皮子，新疆的这种辣皮子特别好吃。这是辣皮子吗？这是那个红辣椒，这不是辣皮子。看我又说错了。哎，辣皮子怎么认的？辣皮子不是这种啊。辣皮子有好多种，干的叫在这边叫辣皮子。我吃过辣皮子馕，可好吃。小白现在选一点水果，这个名字也太会起了吧！这苹果的名字叫红粉佳人。哎呀，全红苹果。别说，还真挺漂亮。你这是给牧民带的吗？那天不是那个我们给他送过去找他们的时候。啊，地质队的大叔啊，他不是手捏的特别多吗？哦，哎呀，小白真细心。有一些小伙伴问我们说，你们待在新疆若羌南阳的直播间不做了吗？其实我们还是要做，只是说，我们一定要从新疆拉一些原矿料到南阳去，反正就是两地跑吧，真的很辛苦。咱们现在带着这些蔬菜水果就进山了，这一次的目标主要是找牧民收一些和田玉戈壁料。牧民在山里面放牧，他们经常在无人区里面走来走去，他们捡到高品质的戈壁料的几率是非常大的。然后看这一次咱们收获怎么样，等从山里面出来以后，蓝冰秀玉矿基本上就可以开始动工了。这一次进去就3天左右，希望有收获吧。好了，关注我，我是阿宁，勇闯天涯的日子咱们彼此陪伴，拜拜。